匯業財經集團創立於1935年，係港澳唯一一間由家族全資擁有嘅金融機構，一直為港澳金融發展作出貢獻。匯業多年嚟不斷精益求精，秉持以人為本嘅精神，為客戶提供專業而貼心嘅全方位金融服務。匯業就係匯聚百業，由財富管理到私人銀行，到商業銀行，以至家族辦公室及信託服務。多年嚟，盡心聆聽客戶喺唔同階段嘅需要，幫助客戶規劃人生，並確保家族財富有效傳承，實現目標。匯業證券扎根香港超過50年，為首批香港聯交所參與者，我哋不斷引入尖端金融科技，運用流動證券交易系統，讓客戶喺彈指間投資於環球市場。匯業保險提供各種一般保險服務，全心全意部署、承擔及保障企業及個人客戶嘅不同風險。匯業海外置業團隊時刻緊貼各地樓市變化，嚴謹搜羅環球樓盤，盡握投資先機，助你輕鬆實現置業夢想。匯業商業銀行一直係我哋嘅業務重心，協助過嘅中小微企不計其數，輔助初創企業發展成上市公司，讓創業家逐步實現創業夢想。匯業與時並進，透過數碼化科技喺銀行、證券、投資、財富保障同商貿金融服務上不斷自我優化，為大灣區客戶提供便捷同全面嘅服務，同時繼續積極回饋社會，參與不同嘅可持續發展項目。匯業穩足當下，放眼未來，把握每個機遇，與客戶攜手邁進金融新世代。